Hello， 大家好，现在进入了收获的季节。那么我们首先要知道黄瓜什么时候成熟了可以采摘了。来，我们看这个黄瓜，那个这个黄瓜这个尖的这个头部和其他的部分相比而言呢，它开始逐渐的有一点黄的颜色出现，然后我们发现它的那个刺呢逐渐的减少，没有这么多刺了，开始平坦。那么这个时候呢，就说明这个黄瓜该摘了。来，我们再看这个黄瓜，这个黄瓜呢是一种深绿的颜色，从底到头全部都是深绿的颜色，有很多的刺。那么我们用放大的镜头来看这个黄瓜的刺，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刺呢，它像针一样的，或者是像矛盾里边的矛一样，实际上这个刺它是有作用的。在英文当中它叫 trichome， 它是一种武器，这个黄瓜用这个刺呢来预防害虫或者是其他的枝叶的踏在它的上面而造成腐烂。所以呢，它的这个刺就是告诉我们别动我，要动我我扎你。黄瓜一旦成熟了以后，它的这个刺呢就开始由乳白色变得黄色，然后僵硬，逐渐的脱落。这个时候也就是告诉我们它已经放下武器了，可以让我们收获了。那么我们再看这个黄瓜，它的表面上的这些刺已经没有了，逐渐的平坦了，掉下来了，就是这个黄瓜应该收获了，或者说是有一点点过了。好了，那我们就要收获了啊！收获的时候我让我的夫人去收获，让她高兴。好，今天呢我们是一个收获的一天，然后我们开始收获的一天。是黄瓜出来了，我们今年的第一颗黄瓜，看其实这个已经老了哦，皮儿有点老了，应该早点收获。为什么？因为呢，一个呢就是说，你收获晚了以后，这个黄瓜呢，就是它把这个黄瓜的营养都蒸去了，然后上面长的黄瓜就会干枯，不容易成活。所以说，一般情况下就是说，只要可以吃了嫩嫩的时候，你就把它剪掉，然后上面的黄瓜就可以长。另外，我们剪的时候呢，是用剪刀留下这么大概半寸左右的这个黄瓜瓣在黄瓜上，这个时候剪下来，不要用手扭下来，因为扭下来它可以伤害到藤子，而影响到其他黄瓜的生长。另外，我们留一点黄瓜瓣的目的是为了保护这个黄瓜的伤口，不至于黄瓜从伤口开始腐烂。嗯，收获了。对，收获了一个黄瓜。再一个，你看这个黄瓜，嗯，一般黄瓜长得很矮，像这么高的时候，嗯、要是说这黄瓜只有这么高的时候，嗯、一般不要打枝，因为你剪枝的话就会影响它这个新陈这个长的高度，不是长的高度就会影，因为它需要光合作用嘛，对，所以说你早早就把它的枝叶都打掉以后，会影响它光合作用，影响它生长。嗯、但是你看现在，哦。这个黄瓜都已经长那么高了，对，那这就说明呢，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把它底部的这些叶子都应该把它及时的去掉，对，及时去掉。嗯， Hello， 大家好，我们有一个专门讲黄瓜剪枝的技巧的视频，还有其他剪枝的技巧的视频，我会把连结放在说明和留言部分，欢迎大家收看。我们将在下个视频详细介绍怎样管理这个黄瓜的生长，欢迎大家收看。好了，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到 YouTube 搜索美国生活365，我们有上百个美国生活的视频和大家分享。请点击屏幕连结，订阅、转发、点赞和收藏，谢谢大家。